如果你家也有这样的破损孔洞，那你一定要用这款速干灌封胶，它可以深入缝隙深处，实现密封堵漏的效果。固化后的胶体形成高弹抗裂的防水层，它操作起来毫不费力，屋顶墙跟裂缝、瓷砖、玻璃缝隙，统统都可以用，带水施工都毫无压力。想要的快去下方链接。可不要看错了，这可不是普通的防水胶，它叫高分子速干灌缝胶，见水见空气就会快速固化，形成高弹抗裂的防水层，还可以带水施工，专治裂缝渗漏水难题。操作起来就毫不费力，屋顶、天沟、墙根、墙角裂缝、水池、鱼池、瓷砖、玻璃缝隙通通都可以用，冬天抗冻，夏天耐晒，真的是太省心省力了。这是一款既防冻又耐晒的裂缝灌缝胶，一刀一刮就能填补裂缝，不用请工人，自己一个人就可以轻松施工。干燥固化后的防水层滴水不漏，高弹抗裂可以适应裂缝挤压拉扯，水泥屋顶裂缝漏水，外墙开裂渗水，包括管道接缝渗水也不在话下。它能和水泥红砖、玻璃陶瓷、木材瓷砖等多种建筑材质紧密地联合在一起。现在厂家做活动还给你送上施工工具，收到货就可以直接上手操作。房屋裂缝漏水的情况需要及时处理，快来看看这款速干灌缝胶，拿到手开盖就能直接使用，操作非常简单，一挤一涂防水堵漏就做好了，并且干后形成的防水层滴水不漏，高弹抗裂，扛得住冰冻，抵得住暴晒。水泥屋顶裂缝漏水，彩钢瓦开裂渗水，包括墙角缝隙渗水都能使用，无毒无害，绿色环保。大哥们，伸缩缝一定要用这种高弹抗裂的材料。我也是才知道还有灌缝胶这种神器。家里屋顶裂缝漏水，不要再请工人维修了，只需要用这个灌缝胶，轻轻挤进缝隙，把胶填满，再用刮板轻轻刮平，2小时左右就能干燥。干后有韧性，抗冻耐晒，粘结力非常强，轻松解决各种漏水问题。需要的赶紧试试吧。